今天呢，我就要带他来回味怡保的美食，只需1毛钱，各位。不过很好吃，这个很下饭哎，各位，有惊艳到我，各位这个我很喜欢哎。看看这里的河粉，长这个样子的，一吸它就咕溜，直接进去你的嘴巴里面了，大大口，很满足，直接融合在一起。我要放烟花了，新鲜，新鲜最重要。你会爱上它，你会为了它再回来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莹，欢迎收看阿莹的日记。如果你是在这个频道比较久的人，你会不会觉得每一次我要叫我老公的时候，我都是叫爱人或者老公？大多数都是叫爱人，好像没有正式的介绍他。今天这支影片，我就想介绍我的老公，他叫阿汉。阿汉。对的，他呢从小是在怡保出生的，然后读书完了就去新加坡做工，很久都没有回怡保。我想他应该会想念怡保的美食，想念吗？想念。今天呢，我就要带他来回味怡保的美食。各位，他们很贴心哦，直接一页这里写着厨师推荐，所以如果我不懂要吃什么，你就看厨师推荐你吃什么。简单，哇，都是怡保的哦，怡保的美食，看起来个个都很美味。大家跟你们说，非常幸运的就是他们这家店刚好做1周年的优惠，也就是只要在你的面子书先 like 他们的 page， 然后再公开分享他们的其中一个 post， 就可以得到1毛钱的饮料。各位看看我老公这杯咖啡，只需1毛钱，各位，耶！还有这个是龙眼利比纳，就是利比纳的味道。然后里面有龙眼，女儿会喜欢。好喝吗？OK 啊，好喝。是不是当年的味道？一点点啊。其实我不应该问我老公，因为他很小就离开怡保了，然后就一直在新加坡，所以搞不好他都已经忘记怡保的味道了。我目前为止只去过怡保2次，很多年前的事了，所以应该要再找机会再去一趟怡保。各位看看怡保芽菜鸡，也就是豆芽的意思，还有鸡肉，然后这个呢，你可以配白饭，
或者面或者河粉哦，各位，我选的是白饭。鸡尾河粉、炸沙葛、咸鱼花腩饭，有汤，有荷包蛋饭。咸鱼花腩配一口饭，好嫩哦，它的肉很香，很够味，肉很嫩，然后有带一点辣，各位会辣哦，因为它是有放干辣椒一起下去煮的，所以会有一点辣。不过很好吃，这个很下饭哎，各位，超好吃的，哇，超脆的，各位，哦，哇哦，先吃原味。有惊艳到我，各位，这个它外面很脆，但是里面是绵密的，很好吃哎！蘸蘸看他们的这个辣酱，哇！它的辣酱辣，然后带一点酸，饿起来了，各位，突然间就饿了。沙葛，一颗一颗，一粒一粒的，好好吃哎！这个我不确定有没有芋头，但是好像有芋头的香味。一颗一颗的，然后里面绵绵的，然后外面脆脆的，这个超好吃的，这个我很喜欢呢。芽菜鸡、豆芽和鸡肉，吃吃看。它的豆芽很脆甜，然后它的鸡肉很嫩，好好吃哦。然后一咬进去，有那个麻油的香味，然后酱油的香味，直接冲上来，好好吃哦。这个很清爽，很好吃。再来呢，我要吃看我这个鸡尾河粉。各位，你们看看它的河粉，看看这里的河粉长这个样子的，哇哦，蛮大碗的嘞，各位，这个你看，还有满满的肉，还有虾子，好滑哦，一吸它就咕溜，直接进去你的嘴巴里面了。再看一次。清爽，有淡淡的虾味。大大口，很满足。看看，亮亮的，
它是跟刚才那个芽菜鸡一样的鸡的味道，就是白斩鸡的味道，很嫩，一样很嫩，很好吃。芽菜鸡饭的辣椒，就是正宗那种海南鸡饭辣椒的味道，有柠檬的香味、辣椒的香味，直接融合在一起。我要放烟花了。虾子，新鲜，新鲜最重要。掌声鼓励鼓励。这里已经开了1年了哦，刚刚好，他们现在是庆祝1周年，恭喜！走，good， 好吃吗，默默？好不好吃 ？good 啊，哦哟，好，跟你们说，我不管你们有多饱，都要点这个。这个，因为我本身很喜欢炸物，然后它很好吃嘞，它外面脆脆，然后里面绵绵，好好吃哦。这个单吃也好吃，不用沾什么酱，都已经很香了。如果有喝咖啡的，这杯怡宝白咖啡必点，很好喝，你会爱上它，你会为了它再回来。完美，丰富的午餐。吃饱饱，各位！现在我要访问来自怡宝的，他给几分？1到10分，给几分8分。8分，各位，8分哦，很高哦。那有没有满足到你想念家乡的心情、口味？有没有满足到？还好而已。还好而已呀、可是给我觉得很好吃哦。那个炸沙葛怡宝白咖啡，还有那个鸡尾河粉，一定要点，好吃。好啦，今天这支影片就到这里啦，希望你们会喜欢。喜欢阿莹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，记得开启小铃铛。我们下一支影片见，拜。阿汉。